孩子学习的时候，家长能给旁边玩手机吗？标准答案可以。有一张照片曾经感动过10000国人，中间是个案板，上面是不是摆的菜？是不是有橱窗？他爹是不是搁这买菜的？橱窗下边是啥？是不是弄了一个台灯、一个电脑？小孩是不是搁这学习了？如果孩子学习的时候，家长也要学习，给孩子们构建一个良好的学习氛围，对吧？他爹都不能买菜，他爹得蹲旁边看书，你觉得合适吗？你必须告诉孩子一件事，他学他的，我们做我们的。我上一天班，我累死了回来，我是个大人，我坐那翻翻手机，看看微信，玩一会儿手机是应该的，能听明白吗？我给你举个例子，能再感悟一下。妈妈给家哄孩子睡觉，孩子上幼儿园左右的时候，爸爸不知道，于是爸爸下班了，一进门，一般男人会说啥？说回来了啊，中午吃啥呀？是不是会喊一嗓子？这时候妈妈说，嘘，孩子搁这睡嘞。那老公，你不知道不知道，我说声音小点，声音小点。你只要这样做，你就注定的培养了一个安静状态下才能睡觉的孩子。这种环境只有爹妈能给予。出恁家门，你告诉我，谁会给恁孩子提供一个安静的环境睡觉？没有。所以在我们家，该看电视看电视，该喝酒喝酒，该聊天聊天，孩子该睡觉睡觉。刚开始不适应，弄不了几次都适应了。抖音。